说实话，你把这玩意儿叫两栖攻击舰，确实不合适嘛，4万多吨，平直甲板、电磁弹射、拦阻索、升降机，还搭载固定翼飞机，你让人家怎么看嘛？大家好，我是火箭叔啊。人家怎么看是人家的事，我们爱怎么叫就怎么叫呗。首先恭喜老家四川啊，接连迎来了2大喜讯：6代机首飞和四川舰下水。这是80后军迷啊从前想都不敢想象的事情，而如今却变得稀松平常了。其次呢，也有点小遗憾啊。虽然喜提076两栖攻击舰，但四川人民也因此痛失了航母的命名权。076虽然看点很多，但最值得关注的2点，我认为是电磁弹射跟双舰岛的设计。电磁弹射系统是076最为引人注目的装备之一了。与传统的蒸汽弹射器相比呢，电磁弹射器通过电磁场将飞机加速到起飞所需要的速度，不仅效率更高，体积和重量也相对减少了。这一技术在提高出动效率、支持更广泛的无人机型号方面有着重要的作用啊。电磁弹射能够更轻松地满足大型无人机的起飞需求啊，例如攻击型无人机或者是加油机。传统两栖攻击舰多使用直升机或者是短距起飞、垂直降落飞机，弹射器的加入呢，就使得076能够作为无人机作战平台，为未来的无人化作战模式奠定基础。同时啊，通过电磁弹射，076还能在需要时支持更大型的舰载机的起飞，比如有人驾驶的固定翼飞机，这就让076的作战灵活性大为提升了。电磁弹射系统减少了机械部件的磨损，长期运行中的维护成本和时间也显著降低。076的飞行甲板也藏有玄机啊！根据现有的高清视频分析，076的降落跑道宽度约为25米，与传统航母相比呢，略显紧凑，但考虑到其主打无人机运作，就显得相当合理了。无人机的翼展较小，降落区、跑道宽度与停机区布局都能够很好的满足其需求。076采用3升降机布局，其中2台升降机连通机库与飞行甲板，1台负责车库与机库间的物资调度。这种设计啊，类似美国级两栖攻击舰，进一步表明076在提升航空作业效率的同时，也注重两栖作战能力的平衡。根据推测，076可以容纳16个整备停机位和7个直升机起降点，支持多种攻击波的方案，如8、12、16架飞机为一组啊。这种灵活性让076在支持大规模无人机作战时更加得心应手。除了作为全无人机作战平台，076较大的改装潜力也让它具备了支持标准舰载机作战的能力。电磁弹射器的应用也为这一可能性提供了技术保障。歼35A会不会哪天就出现在它的甲板之上呢？接着咱们再来聊聊双舰岛啊，这样的布局呢，首次出现在英国皇家海军的伊丽莎白女王级航母上，而076型将这一设计创新地应用到了两栖攻击舰中啊，目的明确且意义深远。首先，它能够让功能分区更加的合理，前后舰岛分别负责舰船操纵与飞行指挥，减少相互的干扰。飞行甲板区的航空指挥效率因此就得到了优化，能够更精确地调度无人机和直升机起降。其次啊，双舰岛分布更有利于舰载雷达系统的分布和多方向的覆盖，提升了探测和应对能力。最后，双舰岛为舰体内部腾出更多的空间，可以更加高效地布置燃料舱、弹药库和其他作战支持的设施，同时也能够缓解两栖攻击舰因误舱存在而导致的内部空间紧张的问题。博百家之长，取各方智慧，东大这一不小心，确实是容易干出点吓人的事情啊！收拾好心态，继续上路呗。我是火箭叔，别停下，去探索。窗外还在下着雪，融化在我的眉间，为了你戒掉了烟，却戒不掉思念，害怕全世界失眠，没有你在我身边，捡起回忆的碎片，却拼不回从前，分开后才懂得，你说的舍不得，只能等着伤口愈合。你和我的颜色，涂抹后是苦涩，就像情歌，短暂却又心如刀割。我们都知道他是谁，但是他扮演的未来真的会发生吗？尽管还没有上色，但看到如此逼真的 T800，不仅就引发了我的思考：为什么机器人一定要像人呢？这些越来越像人的机器人，会不会哪天真的像电影里面演的一样，反过来要干掉真的人类呢？大家好，我是火箭叔。先回答第一个问题：为什么机器人需要像人？我们其实可以从 Elon Musk 最推崇的第一性原理上
找到答案。现代人工智能训练，特别是深度学习，离不开大量的数据，而最有效的数据之一，其实就是我们人类的视频数据了啊。通过让机器人观看人类的行为，它能够迅速学习到如何执行任务。这种方法叫做模仿学习，非常高效。相比从零开始通过试错来训练机器人，借助人类视频，机器人可以迅速掌握一大堆的日常操作，节省了大量时间和成本。比如啊，你想训练机器人如何抓取物体，直接让它从零开始尝试会非常的低效，但是通过观察我们自身呢，这么有深度的问题，请允许我缓一缓啊。先给大家介绍一下能够打出这么逼真手办的 3D 打印机——爱乐酷土星4U 光固化 3D 打印机 16K 升级版。如果你跟我一样非常喜欢手办模型 DIY， 那么这台机器就一定不要错过啊，因为它是目前家用光固化 3D 打印机的精度天花板。请注意看它名字里面多了一个 16K， 这个 16K 指的是这块用于投影紫外光逐层固化树脂材料的屏幕的分辨率。2K、4K 甚至8K 我们都听得多了啊，但 16K 是什么分辨率啊？它到底有多夸张呢？简单来说啊，它指的是在这块10寸的屏幕上，横向像素数量为16000即 16K， 而如果将横向和纵向像素相乘，得出来的总像素则高达9420万。我再给你引入一个像素密度的概念 PPI， 它能够帮你换一个角度来理解 16K。你知道在标准的视距之下 PPI 到多少我们人眼就几乎无法觉察了吗？300。而这块屏幕的 PPI 却高达1636，是人眼极限的5倍还多。所以理论上再精细的细节，只要你模型能够给到，它都不会给你漏掉，非常给力。为了测试它的精度啊，我找了好几个自认为已经是包含了很多细节的模型，但是打完之后发现，还是不过瘾啊！这些细节在他面前似乎还是不够细。不管是人物的皮肤、衣服上的纹理，还是车辆上面凸起的螺丝钉、飞船面板上穿过的细管子，它都能够轻松的呈现。我特地用另外一台 8K 分辨率的打印机打印了一模一样的吉普模型啊！你单独看呢已经是非常精致了，但是将它们放在一起，还是能够看出一些区别的。不过我这儿得特别声明一下啊，可能正在用屏幕观看的你不一定能够看得出区别，毕竟这些细节差别甚至已经来到了人眼的极限吧。我来试试用显微镜看能不能看出区别啊。这是 8K 的，这是 16K 的，几乎是同一个地方啊，你能看出区别来了吗？所以它就能够将高精度模型的优势充分展现出来，满足你在精细雕塑、微缩模型、复杂角色等模型的打印需求。除了屏幕上的升级，另外一个让我特别开心的升级就是摄像头的照明灯了。因为我在之前的评测视频里面专门就吐槽过啊，没想到爱乐酷真的听进去了。现在咱们关上灯也能够照样看得清啊，非常贴心啊，也非常暖心。这种认真倾听用户需求的态度，怎么可能做不好产品呢？另外，大家也不用担心照明灯会对树脂产生影响，因为它不含紫外光，放心用，大胆看吧。还有另外一些升级，包含了更不易滑的构件板啊，对曲方操作就更加的友好了。这个智能加热的料槽，即使天气寒冷也不容易翻车。同时，它原本外置的 WiFi 天线也不见了，内置到了机器的里面，整体外观就更好看了，机甲风拉满。功能上的升级还包含能够在辅助页开启的手动调频等等，只是我一直就没有用到它，因为它每次都能够自己调频的非常好。以上这些看似比较微小的升级，恰恰是我们用户最需要的。我这次在用这台土星4U 16K 时，几乎完全就做到了开箱即用，下午收到包裹，晚上第一个模型就顺利出锅了。如果你也追求极致细节和高效的打印体验，这款打印机一定是你的最佳选择。现在点击评论区置顶链接，了解更多功能和优惠信息，或者上
搜索爱乐库，让这台改变未来的神器成为你的工具吧。好，那咱们趁着西部世界里面的 Dolores 还在打印啊，我就来说说我对咱们一开头的第二个问题的看法：机器人会不会叛变？简单来说，造成机器人可能叛变的原因有这么3个：AI 的自我意识觉醒。AI 的目标与人类目标发生冲突，以及人为控制，比方说黑客攻击。这3者，尤其是前2者，在目前看来似乎根本没有发生的条件。但是随着人工智能技术的进步，尤其是所谓强人工智能及 AGI 的出现 ，AI 在未来是有可能具备更高的自主性和判断力的，甚至会具备某种形式的自我意识。如果这种 AI 能够意识到自己的存在、目的以及与人类的关系，它是否会产生反叛的想法呢？这个你只要扪心自问一下就知道答案了。另外就是目标不对齐的情况 ，AI 是基于设定目标来优化决策的。假设目标设定不当，也可能会导致意想不到的后果。比方说，机器人被赋予了一个非常狭隘的目标，最大化效益，它就可能会采取极端的措施啊。比方说，它可能会忽视或者伤害人类，并认为这是达成目标的最快方式。所以，哪怕我们有所谓的伦理约束、法律约束以及技术约束，但机器人在未来的决策是不是还跟现在一样啊？我还是持保守态度的。那么你呢？留言区里面说说你的看法。我是火箭叔，别停下去探索。这玩意儿似乎又活过来了。旅行者1号刚刚经历了一次跨越240亿公里的抢救，终于是拖着快50岁的身子骨又颤颤巍巍地坐了起来。好吧，240亿公里怎么抢救的？咱先说说他是怎么病危的吧。去年11月，旅行者1号就开始头脑不清醒了，他发送到地球的信号不再像从前那样具有任何的可读性。这些原本应该包含科学和工程数据的信息，开始以断断续续的乱码的方式呈现在工程师的面前。显然哪儿出了故障。那到底是哪儿呢？考虑到旅行者1号仍然在接收发送自地球的信号，并且在其他方面表现得比较正常，那出问题的应该就是3台机载计算机中的其中1台了，专门负责存储和处理旅行者1号上面所有仪器拍摄和探测到的科学数据与图像的飞行数据子系统 FDS。FDS 会在将科学和工程数据发送到地球之前对其进行打包，以便 NASA 可以读取它们。既然现在 NASA 读取不了它们了，那问题就出在了打包上面。于是长达5个月的专家会诊开始了。最终 NASA 工程师确认，这个故障呢就是由 FDS 的部分内存芯片的损坏带来的。这个损坏大约占了 FDS 内存的3%。好，那就换内存呗。想都别想啊！一是你不知道吗？它目前在240亿公里开外呢，即便是以光速传播的无线电往返一趟，也需要将近2天时间，你根本追不上它。二是即便追上了，内存一拔，你傻眼了，这玩意儿是啥啊？根本就不是内存该有的样子嘛！要知道啊，它离开地球已经快50年了，所以它就像一个时间胶囊一样，封存的可是咱们50年以前的技术。50年前的内存它就是这个样子，它是以交错排列的网格线和金属薄板构成，每一个交叉点可以被视为一个内存单元，也就是1比特，可以存储1或者是0。通过改变电流方向来改变磁场方向，从而确定这里存储的到底是1还是0。这个要继续解释呢，又至少得要花5分钟时间。还好我之前做过一个详细的视频，感兴趣你去看它好了。所以说回到现在啊，你还能找到这样一个绕线内存来替换它吗？不能嘛。所以怎么办？NASA 工程师只好重写代码，把原本储存在 FDS 内存中的数据打散，让它们分别存储在内存中的多个位置。总之啊，只要避开受损的这3%就好了，然后再发送回来，重新将它们聚合在一起，看看能不能解决问题。如果可以，再把这一流程固定下来，成为未来旅行者1号打包数据的标准流程。好，补丁在4月18日发出，1天后旅行者1号收到，又用了1天时间调整流程后的数据传回来了，它能用了。你看把这帮工程师给乐的，想想确实是挺厉害的啊！旅行者1号以及2号，终有一天一定会完全失联的。但是 NASA 希望这一天来得越晚越好，因为随着旅行者号旅行得越来越远，它返回的数据的科学价值就越高。一方面，它能够让我们了解更多有关星际空间的奥秘；另一方面，它也能够站在局外看清整个太阳系的样貌。那我们就祝它继续长寿吧。3、2、1，点火了啊！好，1、2级分离。
对，然后1级发动机外圈已经全部关闭了，中间那圈和里面的3台是亮着的。现在重型助推的发动机全部都已经关闭了，它应该是在往下落了嘛。然后落的时候，它会利用这个气动隔散翼嘛。现在扔掉的是什么？扔掉的是这个级间段，之前都是不扔的啊。助推器的这个高度不断在降嘛，现在已经还有77公里、76公里，当然它的速度还是挺快的哦，每小时4000多公里，我的一个天呐！重型助推 OK， 它要减速了。点燃发动机，中间圈的发动机全部点燃，看它能不能这个顺利降落。OK， 星舰目前现在应该是在一个滑行阶段，它滑行到什么？滑行到印度洋嘛。它这次是要降落到印度洋里面，然后它降落的时候呢，主要看2个，一个是它的隔热瓦是不是真的能够防得住热量，然后另外一个呢就是它的这个姿态控制。现在高度是110公里了，还在继续下落。哦，可以看到这个高温等离子体了，在星舰的周围已经可以看到高温等离子体啦，已经红色了，看到没？已经变红了。就它这个时候往地面传播数据是不可能的嘛，因为它朝地面传播的话是被高温等离子体给屏蔽住的嘛。但这个时候它可以把信号往上传，就传给星链，然后再通过星链呢跟地面进行连接，所以说就可以把直播画面呢实时的传递回来。哇，越来越红，越烧越红了，越烧越红。对，你看它现在高度还是稳在68，速度减得很快。现在就哇，很煎熬，很煎熬。我这个看起来就像是烧起来了一样，对吧？你看这个画面，感觉就整个是烧起来了。哇，这个画面真的很酷啊，朋友们！它如果上面的这个隔热瓦真的是坏一个的话，就是热量就会这个穿透进去，一旦穿透进去的话，整个就解体了嘛。速度很慢了，1公里。好 ，OK， 转过来了，应该是碰到水了。啊，成功了！哎呀，又有蚂蚁！这是我们家小区绿化的很好，这是我工作室所在的园区，绿化的更好，还有小湖，你们就说幸不幸福？但幸福中也带点苦啊！绿化好了，虫子也多，尤其是蚂蚁，知道家里面有好吃的，就一直爱往我们家里面钻，再这样下去都快成家养的了。哦，你们几个表示不同意？那好吧，今天晚上就给他们准备一份最后的晚餐，吃完这个他们就永远再见喽。外面是蚂蚁诱饵，含有0.03%的吡虫磷，专为蚂蚁量身定制。出门早吃的宫里吃到就会迫不及待的把这款美味的食材搬回蚁巢，中间还不会挂掉，顶多比平时多了几分疲惫，那也很正常嘛，毕竟是搬了这么大一块的食物嘛。然后一窝蚂蚁就被端得干干净净了。厨房里面点一点，养的花花草草附近再点一点，就可以跟蚂蚁说 farewell。虽然这种方式确实挺残忍的啊，但好歹他们也是吃饱了才上路的，不白走啊！真皮座椅，航空手柄，4K 大屏，自带座椅加热和按摩。你们猜这是干嘛的？这是最奢华的电竞座舱，这是最先进的航空模拟器，都不是啊，它是挖煤的。朋友们，采矿能够跟互联网产生什么样的结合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啊。哦，地面采煤驾驶。你好，这个设备我可以操作一下吗？是它具备远程操作的功能。就是您现在看到这个画面啊，它是我们内蒙古鄂尔多斯市伊金霍洛旗，有一个煤矿，是神盾矿区的布尔台煤矿，现在看到的画面都是实时的画面，也就是说实时的，是实时。也就是说，如果我待会儿坐上去，真的操纵一下，会影响它。对对对。哦，我还以为是录的视频呢。没有，你能看到上面时间戳，看5点哦，9点58分。对，在动。现在您看到的人就实际在井下，他开始作业。你看这个设备都已经转起来了。我们马上就要开始作业了，因为这台设备是我们用来展示的。实际上我们在矿井的厂区，它会有一个人来专门控制。然后现在呢，他们可能把控制权限收回去了。我们如果要专门演示，要把这个控制权拿回来，我们来演示。我知道，就是随时我们可以把控制权交到这儿。对，可以拿这个控制。可以拿这个就像，这不就游戏手柄吗？朋友们，这就是游戏手柄啊！现在采矿都可以像打游戏这么简单啊！对，我们因为说实话，我们井下采煤是一个比较辛苦的工作，井下那个粉尘啊什么也比较高。对。然后我们用这个设备是把大家从这个相对差一点的条件这个环境来解放出来。对。因为我们这个椅子，是座椅加热还有按摩功能都有，就是让大家在这么舒服吗？操作过程中舒服一些。座椅加热，然后按摩都有，就可以边按摩然后边采矿。然后这儿还可以无线充电。好吧，还可以无线充电，那真的就像
有点像是电竞座椅的感觉啊。对对啊，而且我可以看得出来，基本上都是机器自动在那儿做，然后工人的话，也就是在旁边做一些监护啊。然后对，就像你刚刚说的干预，就假如说遇到一些问题，他可能去及时处理。对就大大的减少了我们需要下井的这样一个人力。对，然后还是为了让我们人能更舒服。然后也有很多监控的这种。对，我们这个视频其实不是您看到这2个，而是中间还有几十个摄像头。当煤机走了以后，它会切换。你看它有一个叫当前煤机位置。如果它挪到了另外一个位置，它作业长度有300米，保证在300米始终有视频能监控到我们这个设备。明白。叫根基支架，然后是 4K。这是用 4K 来保证清晰。然后下面的煤机，您看到这转的这些数据，像电压、电流、温度，这是煤机的传感器的数据。它是用5G 的技术来传的。它是一个移动的设备，移动设备。你给它铺设网络是很麻烦的，对，不现实的。那井下的这种5G 的话，也是先要把硬件全部装到井下，是吧？井下的基站还是要布的。井下装基站。对。然后只说就是基站跟这个我们的设备之间就是一个实现5G 的无线连接了。对。我们3G、4G、5G 这些时代，我们基本都在探索。我们以前井下是不可能打电话的。后来我们有了类似小灵通那个东西。然后可以打电话。后来又有3G、4G 手机出现，我们在井下就可以发视频。我们看到隐患了，我们可以把这个隐患录下来。然后发给其他人员，我们可以整改消除这个隐患。到了5G 时代，它就可以传输更多的东西了，而且速度也很快了。对，可以看到完全没有延时嘛。对。而且非常流畅，而且很清晰。这个的话就可以帮助我们井上操作的人员来做出判断。对，我们就是在地面，可以不下井就来操控它。感谢，学到好多。坐在一个可以带座椅加热、可以带按摩的这个椅子上面，我就可以去操作井下的采矿了。所以5G 时代，所以这种互联网的时代，真的是大大的改变了我们的生活。风力发电机要用到卫星导航，你们猜猜这是为什么？大家好，我是火箭叔。当然我会在视频最后揭晓，但现在请让我们把目光集中在它的身上。基建大百科，一看就懂的身边工程图解。我有段时间没有给你推荐书了吧？因为书太多而好书太少。但这本书呢，我就必须要给你推荐，因为它不仅好，而且非常的稀缺。它是国内第一本讲基建的科普书啊。那么接下来就是一个灵魂拷问了，为什么你非得就要了解一些基建知识呢？我来给你几个你一定不会拒绝的理由。首先它能够帮你节约时间和成本，让你在很多重要的方面做出更加明智的决策。比方说买房或者是租房，你要是懂一点基建嘛，就能够更清楚小区周边的配套施工的进度，避免选到规划不成熟的区域了。甚至你还可以通过自己的判断来预测未来的噪音、交通拥堵，甚至是房价的波动。这些大坑有了基建知识，你就一样都不会踩。第二个理由是它能够帮你洞见未来的机遇，因为基建不仅关乎当前的生活，也会深刻影响未来的社会发展和职业机会。了解基建动态，你能够看到哪些地区正在崛起，哪些行业正在发展，于是就可以提前规划自己的职业道路或者是投资决策了，抓住可能出现的机遇。基建不仅关乎钢筋水泥的堆砌，更能够为孩子们创造学习的机会，帮助他们理解物理、工程、环境科学等学科，真正做到学以致用。当孩子对身边的世界产生疑问时，比如城市的雨水都流到哪儿去了，海底隧道到底是怎么挖出来的，泥土大坝是如何承受巨大的水压的，等等，这些基建知识都能够为你提供很好的解释工具，同时也能够激发孩子们的兴趣，帮助他们找到学习的意义。第四这些知识当然也能够成为你的谈资，让你轻松融入各种社交场合，成为有趣的谈话对象，提升个人魅力啊！你看我的内容里面就有很多是跟基建相关的，所以真的要非常感谢这本书了不对是感谢这本书的作者 Grady Hillhouse， 因为我很早就在看他制作的视频了。实际上我的视频当中不少都是受他的灵感启发的。Grady 呢是一名土木工程师，在油管上面经营着一个高达400万订阅的频道。
实用工程 （Practical Engineering），擅长用实验模型来解释工程原理的他呢，很早就俘获了包括我在内的一众追随者啊。而他写的这本书，其原版也是稳居亚马逊基建类图书的榜首，评分高达4.9分。看到自己喜欢的博主也被很多人喜欢，真的是非常开心啊！他在这本书当中呢，将视频变成了有趣的图解和文字，涵盖了几乎所有孩子与成年人都感兴趣的身边的基建，比如什么是电网，道路交通是如何组织的，铁路是怎么工作的，市政给排水又是怎么工作的呢？扁平化的插图配上简单易读的文字，让阅读的过程变得非常享受。而且这里面的每一幅插图都有彩蛋啊！注意看这位戴着红色安全帽的小哥，他要么把自己掉进了水里面，要么就是把文件给弄丢在了水里面。他被鸟欺负，被鹅欺负，被臭鼬欺负，甚至被自己的工具欺负，总之非常的糗啊！你从这些小幽默上面就能看得出来，老外真的是很擅长把严肃的知识变得很有趣。最后，我再给你一个必买的理由，就是这本书跟我之间的缘分了，因为它的推荐序是我写的，当然是托这本书的译者我的好朋友，同时也是一名科普创作者徐小刀的福。小刀本身就是一名高级水利水电工程师，他在自己的账号工程师徐小刀里面分享了大量非常硬核的基建知识，所以翻译这本书呢，在我看来没有比他更适合的人了。所以各位看出来了吧，这本书的含金量真的相当之高啊，但售价却非常亲民，目的只有一个，就是要让大家享受知识。注意看，风力发电机之所以要用卫星导航，不是为了去远方，其实是为了让他们顶上的警示灯完美的同步闪烁。我是火箭叔，别停下去探索。